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许。那这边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一次的这个一抽迎新的活动哈。那首先呢，这是一抽入门的角色卡池哦，总共都是一些很好的卡哦，就是比较强的黑金卡。那包括这个只有新年限定的蚩尤，还有最近刚出的这个悲迷糊，然后它再加上这个近期的一些卡池的大奖。好，那到时候呢，它的这个规则呢，这边这个网站到时候会放在下面这个资讯栏哦，大家可以点连结哦去看一下。然后它另外它有这个分流啦，就是看这个 UID 的，像我的 UID 是79065052嘛，我是8码的，我那这边是100万到5亿吧，2,400,000,500,000,800,000，对，所以我是12点就可以用了。那大家都看一下你的 UID 是多少哦，就可以到时间到就可以进去登录了哈。然后我们先看一下活动详情哦，那就是现在就是8月4号嘛，中午12点哦，到这个9月12号，大概一个多月的时间哦。那你这个账号要在7月15号或以前创立哈，今年7月15号或以前创立，所以新账号就不行哈。那总共有两个卡池，一个是一抽入魂五选一跟人品大爆发两个卡池哦，其实就跟那个电玩展的那个活动很像哦，只是它这次一抽入魂是可以用选的哈，就是你弄抽五张出来，然后五张里面你选择一张这样子哈。其实之前有一个类似的玩法，是一个叫什么一抽人品大爆发的那个活动哈。好，反正大概就是这样子哦，那大家就规则自己看。那我们看一下卡池的部分，我们简单做一些分析哈。基本上最好的卡哈，我觉得就是蚩尤跟悲迷糊哦，这两张目前是最强的两张队长嘛哈。然后如果你遇到选择题的话，我当然是觉得以这两张为优先。这两张优先，然后再来呢，可能我觉得比较强的黑金就是这个项羽跟拉普拉斯吧，哦，然后可能比较常用到的就青龟，潘朵拉现在说真的比较少用到啦，因为现在队长很多都有自带队伍技能，都有自带追打一些其他属性攻击啊什么的哈，所以就在这几张比较优先，那其他的话哦，就比较优先度就没那么高了，有时候甚至选一些比较强的这些大奖哦，更高于比如说你选什么阿努比斯啊、玛雅这种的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如果说是以自家大奖系列的话，优先选择的话，我觉得像这一次比较新出的这个基层有没有？基层会优先，然后再来就是像达格、红艾、英格丽这些。不过这些其实都可以从这个自选去取的，所以取的难度没有像下面的黑金这么高啦，但是实用度说真的会比像这些比较旧的黑金高。然后时空之门的话，不太建议优先选啦，因为我觉得出场率比较低一点，左半边这几张，这十二张也不太建议优先选，除非你真的都有了，那你就填格子嘛，填你没有的卡这样子，不然就是以像新的这个基层优先选，这个比较常用大。然后没有黑金的话，当然是用黑金嘛。那人品大爆发这个当然是选这个魔法石越多越好啦。好了，我们这边就直接做一个登录的动作哈。然后活动验证码在你登录画面呢会看到哦，就是活动那边。好，你就选择登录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成功登录，成功登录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你尚未取得活动网站特选回顾玩家资格哦，因为可能因为我几乎都有天天登录啦，所以就不被列入这个回顾玩家哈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先把活动网站向朋友分享哦。这边的话，他就是希望你帮他分享嘛，那你就可以来点他，但是你不一定要真的分享哦，看你自己，你就点他之后，然后按叉叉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然后再来呢，下面呢这边前往，先前往人民大爆发，一抽入魂角色卡卷，一抽人民大爆发卡卷，我们先点这里啦，抽奖 ，OK， 一抽五选一呢，那我们抽出来就是运气比较不好，就是一张黑金都没有，就是这五张，那当然呢，这五张来说的话，我觉得这张可能会是最实用的。因为出来都没有蚩尤，也没有悲迷糊嘛，对不对？没有这两张可以选择。那假设如果你悲迷糊跟蚩尤都有的话，我个人会建议选蚩尤啦。我个人建议选蚩尤，蚩尤还是比较万用一点的。至少它没有完全没有限制那个种族跟
这个属性啊。那这边这五只的话，当然是选这只。虽然说我都有了啦，但是如果假设如果是你们的话，我会建议你们选这只啊，因为这现在的话，这版本这个都用不太到哈。妖精队不强嘛，恩利尔也没什么出场机会，当队长也不强。诺索斯的话也，我说真的，魔族队也很少用它。那伊斯塔就不用讲了，那这只可能是最好的选择这样子。那我们一抽，我们人品大爆发的是拿到这个人面怪鸟成一，人面鼠鸟成八，也不是很好的，也不是很好的奖项啦哈。好，那我们就选了之后就按确认。好，确认完之后应该就不能改了。好，这样就结束了哈，这样就完成这个活动了。然后到时候会把这个网址放在留言处跟资讯栏。那祝大家都可以抽到自己想要的卡片哈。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各位拜拜。